是真假千金里的真千金，本应金尊玉贵，可却在乡下种了15年田。15年一过，突然来了个人说我是侯府二小姐。我在这儿挺好的，不回什么侯府。你阿奶的病耽误不得，这世上能治她这病的人，都在侯府能请到的范围里。我本不愿回什么侯府，可来人能治阿奶的病。我回了京城的家，侯爷的爹对我百依百顺，贵妇的娘对我愧疚体贴，长得5分像的哥哥化身宠妹狂魔，只有那个假千金。你为什么要回来？都怪你，抢走了我的爹娘还有哥哥，你怎么不去死？给你惯的，这个家本就该有你没我，有我没你。我是忠永侯府真的二小姐，听说小时候被人调换，侯府将假货养了15年。小姐恕罪，奴婢不是故意的，奴婢给您擦。我的镯子，这招我不。装事发，调包婆子被一顿严刑拷打后全交代了，沈家顺藤摸瓜找到了我。谁指使你给二小姐下毒？目的是什么？二小姐，不过是个来历不明的野种。你说什么？再敢胡言乱语，我割了你的舌头！我没胡说，沈叔根本不是沈家的种，我怕他长得越来越不像，害怕被你们沈家发现，才想毒死他灭口。谁知道竟然被这小妮子发现。那真正的沈家二小姐在哪儿？说！我早知道我不是亲生，却没想到我竟出生富贵人家，本应金尊玉贵。我来接你回家。我不走。你这孩子，你傻呀！有福不享，没苦硬吃嘛。你回家，这些钱可以给你奶治病。蛇打七寸，他轻易拿捏住了我的命脉。这车慢腾腾的，磨叽。我也骑马。你会骑？会，骑过驴。你笑什么？妹妹，沈阳，冷静江山。轻点儿。这真是我这辈子最狼狈的时刻。我的女儿啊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回来了。这些年你受苦了。原来这就是我的爹娘，这就是我的家。瑶儿，这屋子还习惯吗？你瞧瞧，还有什么想要的，只要你开口，爹都给你弄来。娘，今晚能不能陪我睡？好，娘陪你，娘哪儿也不去。
连日奔波，心里的忐忑不安都被抚平了。瑶儿，你别怪爹娘，当年风雨飘摇，你爹在朝上得罪了人，那时候贼人收买了府里一个小厮传消息，被你爹发现后，那小厮畏罪自杀了。那小厮的家人呢？他娘也是府里的老人，我当时心软，饶了他一命。谁知对方怀恨在心，竟趁乱换了刚出生的你。那家人为什么又把我送走？换孩子那家人不敢养你，怕被侯府发现，就将你远远地送了出去。我好恨，如果当初我不是顾念那老嬷嬷的一分旧情，饶她一命，又怎会让我们母女骨肉分离整整15年？娘，事情都过去了，我在乡下虽然辛苦，但到底活下来了，这也许就是我的命数。娘，您是不是有话想说？瑶儿，娘是有件事想同你打个商量。您说，我听着。就是娘养大的那个女儿沈叔，她知道自己不是亲生的以后，哭得死去活来，闹着要寻死。她自小娇生惯养，实在受不了外面的日子。娘想同你商量，能不能也将她继续养在府里，让她陪在你身边，多个姐妹作伴，行不行？当然可以，这件事娘说了算。我就知道瑶儿最是大度懂事。那一双必定是沈叔的。瑶儿快来，瞧瞧爹给你准备了什么。妹妹，爹爹昨夜连觉都没睡，把自己关在书房。谢谢阿爹。好孩子，喜欢就好，喜欢就好。爹娘，舒儿给爹娘请安了。爹爹娘，舒儿瞧着这满桌热腾腾的，是不是打扰你们一家人吃团圆饭了？好大一股绿茶味。沈叔，不会说话就闭嘴，阴阳怪气做什么？越来越不像话，这副小家子气的作态，你娘平时就是如此教你的。好了好了，都少说两句。舒儿，既然来了就快吃吧，饭都凉了，咱们先吃饭吧。娘，我不饿，舒儿不敢打扰姐姐，我这就回去了。哎呀，舒儿，站住！今日谁都不准管他，惯得他没个尊卑。坐下吃饭。心情好，这蛋卷吃着也香，连吃了2个。瑶儿，以前在家里可曾读过书，认得字吗？读过一些，只认得几个字。村里以前住过一阵教书先生，我每日从山里给他打野鸡、采野蘑菇换学费，跟着他读了3年书。好，认字足矣。你是咱侯府的嫡女，学那么多老识字没用。爹，您对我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闭嘴！你能跟你妹妹比？瑶儿，那平时在家里除了干活，还喜欢做什么？也谈不上喜欢什么，农忙就在地里帮忙插秧收割，不忙的时候就进山打猎。你还会打猎？是用那种竹篾编的笼子套兔子使的吗？不是，使功。我养父年轻时使的一手好功，我5岁就跟着他练剑，到了13岁，已经能做到剑无虚发。哎呦，那了不得！虎父无犬女，不愧是我沈家的种。瑶儿，改日爹带你去校场，亲眼看看你的本事。女孩子家家射什么箭？妹子，别听娘的，哥那儿藏了一张塞外进贡的好弓，通体乌木做的，回头哥偷偷给你送屋里去，咱私下练，不告诉娘。瑶儿，爹书房兵器架最上面那张，那是御赐的宝弓，你要是手痒了，只管推门进去拿，谁敢拦你，爹替你收拾他。你们爷俩猫在那儿嘀咕什么呢？我都听见了，别把他带歪了。原来有个家是这种感觉，真不赖。娘，把沈瑶送走好不好？15年的情分，难道抵不过2、3天的血缘？
瑶儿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整整15年，我没抱过她，没养过她，我本该给她的爱，全一股脑都给了你。你怎么忍心说出这种让她走的话？娘，是舒儿捉幽梦了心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对，我以后再也不敢说了。她是我生的，你是我养的，我心里都亲，明白吗？娘啊，真是不好意思，你想要兄友弟恭，天伦之乐，可惜有人非要在太岁头上动土，而我天生眼里不揉沙子。什么时候回你自己家？你做梦！这是我的家，该走的人是你。你个乡下女人，等大家看腻了你的野性，看谁还喜欢你。我过得开心就行，不需要讨人喜欢。你为何如此自私？我都容你进门了，你竟还要赶我走！我就是自私。亲生父母养大了别人，我就没法跟那个人和平共处。别把自己说得像个圣人，你同不同意？他们都会接我。既然你注定不是盏省油的灯，还不如趁早滚出侯府。你别后悔！你等一下。救命！救命啊！姐姐，为什么要推我？来人呐！救命啊！新来的小姐姐二小姐推下水了！沈瑶，你在干什么？沈瑶，沈叔，你刚才那出戏唱得不错，既然你非说是我推的你，那我不真的推你一把，今晚我怕是睡不着觉。沈瑶，你想干什么？沈瑶，沈远，你今天要是敢拦我，以后就别指望我叫你一声哥。天哪！这个哥哥倒是勉强能出。沈瑶，你这个疯子！哥，你救我啊！你居然看他推我！闭嘴吧！别以为我不知道刚才发生了什么。就你是看在往日10几年的情分，我劝你别再没事找事。若是再敢惹沈渊，别怪我不顾念旧情。小姐，听说那边今晚就发起了高烧，闹腾的厉害呢。他自找的。听说了吗？新回来的那位小姐脾气大得很，硬是当着世子的面把二小姐推下水的。哎呦，真是山里回来的，半点容人之量都没有。沈叔啊沈叔，即便你病得起不来床，还不忘坏我的名声。娘，有什么话您直说就好。没什么，多吃点儿，看你瘦的。母亲，孩儿觉得这府里的下人最近规矩越发散漫了，主子还没吃完，他们在后面嚼什么舌根，恐要让母亲多费心整治一番。你说的是，这几日事多，等过阵子我定会好好归教。娘这是没往心里去，还在顾及沈叔落水的那点流言呢。怎么，我不能出门？沈小姐，小的没听老爷和夫人说起过，说您今日要出门啊。我出门，难不成还得提前给你们打个招呼，写个上报？小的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这京城四通八达，乱得很。小姐要去哪里？用不用小的备下马车，再找几个身强体壮的家丁陪着？不用，我方向感很好，不会迷路，就在附近转转，天黑前回来。
你可还是要拦？小姐，钱二小姐以前出门都是先禀了老爷夫人，还要带着4、5个丫鬟婆子跟着，那才是大家闺秀的做派。您如今这般单枪匹马的，小的要是放您出去，出了差池可担待不起啊。他是他，我是我。爹娘接我回来是做主子的，主子做什么，轮得到你一个下人在这指手画脚？少吃饱了撑的，在这多管闲事。爹娘和蔼，神远随和，偏我这脾气一点就着。这府里的下人确实该抓抓规矩了。京城果然名不虚传。让开，让开！这2片东西本是给自己留的退路，不过如今勉强安顿下来，金月子也自然是用不着了。掌柜的，拿你们这最好的滋润肺部的药丸子，要2盒。好嘞，小姐真有眼光，咱这可是贡品级的百合清肺丸。客官慢走。姑娘，您里边请。这几套心眼式的，按这尺寸，我家里每人1套。还有那边的笔墨纸砚，最好的1套，再加几本画着图的小人书，一并包了。哎，这位小姐可有号牌？进门吃饭还要牌子？哼，打哪儿来的？这福春堂的号牌得提前10天半月领，光号牌钱就要1两银子。没号牌，哪怕你兜里揣着金山，也进不去这道门儿。沈书那样琴棋书画、高贵明艳，那是拿银子堆出来的。我临时抱佛脚，学他学个4不像。若想在这京城立稳脚跟，不想看人脸色，得有实实在在的好处。简单说，就是我要赚钱。到底做什么能赚很多钱呢？怎么，看你这模样，是想进福春堂开眼界？瞧瞧，福春堂正经的号牌，现成的，不用等。多少钱？咱们有缘，算你便宜点，10两银子，怎么样？10两？哼，原来的号牌才1两。你翻了10倍卖给我，你怎么不去抢？抢哪有这买卖来得快？小姐，你瞧瞧这福春堂的牌子，多少达官显贵抢着要。你若是现在不买，过一会儿这号牌可就不是这个价了。嘿嘿，小姐，别嫌贵，这可是现成的，错过这村就没这店了。你要不要？给句痛快话。我这衣服沈远说贵的出奇，连路边的地头蛇都把它当成肥羊。这玩意儿真有那么好卖？好卖？这京城里多的是想花钱买脸面的爷，你不要，后头有的是人排队。我想跟你一起干，你看怎么样？跟我干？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吧。看你这身细皮嫩肉的，还没进地头就被人生吞了。沈妖，你干嘛呢？不习惯被人跟着，自己转转自在。胡闹！京城鱼龙混杂，你一个，下次我陪你出来。若说沈远是英武不凡，那此人便可称得上貌比潘安，通身气派沉静高远，仿佛是从画里走出来的谪仙。远之，这位便是令妹。连声音也这么好听。是，家妹初到京城，不拘小节，
倒叫子辰兄见笑了。这便是我那刚寻回的小妹沈瑶。瑶儿，这位是？见过公子。瑶儿，奔波半晌，是先送你回去休息，还是同我们一起在这儿用点？吃点吧，逛了一下午，肚子确实饿了。那边2楼请。东家，世子爷，您几位快请上座。二哥，刚才那地头蛇说号牌都要抢，咱们怎么不要号码牌子就能进？前面这位是谢子辰，长乐侯府的世子，这福春堂就是他的产业，老板进自家大门，哪有要牌子的道理？哇，长得好看还有钱。快过来，饭菜来了。1、2层凭令牌入场，那是给外头人看的。这3层不对外开放，专门接待咱们经理的这些交情。坐。去，把你们这儿招牌的好吃的，通通都拿上来。是。瑶儿，他们这儿有道桃酥是一绝，甜而不腻，等会儿你一定得尝尝。这京城真热闹。热闹吧？往后你住久了就习惯了。这福春堂的招牌就这？瑶儿，子辰兄就在对面，他可是这里的东家。实话实说罢了，这兔子肉发柴，嚼着还有股子散不去的苦味，糟蹋了这身皮。论味道，他连我们崇明山上的兔子一根毛都比不上。哦，京都最好的厨子做出的兔肉，竟不如山野之食。那是自然，崇明山的兔子吃的是山泉甘草，肉质是甜的；这笼子里的兔子吃的是死草烂叶，心是苦的，肉能好到哪儿去？你原先的家在崇明山一带？对，长在山脚下。那你有没有听说过斧头山寨？子辰兄，瑶儿自小长在乡野，不过是打猎种田，那种杀头越货的安扎地方，他如何能……听过，不光我听过，那一带的村民没一个不知道的。那是方圆百里的一块烂疮。愿闻其详。那地界原先就是个破石岭，大约5年前，不知从哪儿钻出来一帮子土匪，在那儿占了山头，修了山门。他们横得很，3天2头下山打劫路过的商队。远兄，你不用一直瞪着他，我与你私交甚深，你应该清楚。我近来一直在圣上面前争取剿匪的差事，你不想让我去，是为了我好，但我已经在争取了。瑶儿，这种事不能有半句虚言。你可知那山寨里人马几何？满打满算不过100人。多少？你再说一遍。不过100人吧。我也在山上练剑，有多少火头，多少巡山的，我一眼就能看个大概。满打满算100个汉子顶破天了。按理说各地都有土匪窝，只要不是做得太过分，官府一般不管，商队买个路过钱也就结了。但这斧头山寨竟然能传回京城，还让谢世子这种身份的人挂怀，绝不简单。瑶儿，你可知当地县衙上报朝廷的公文中是怎么写的？写的什么？公文上说，斧头山匪土勾结流民，成事已久，拥兵5000之众。现下京中正商量着要调动整营的大军去剿匪。100个土匪抱成5000叛匪，这插出来的军饷、人头、军功，这哪是去剿匪，这是去抢钱抢命，还要瞒天过海。有没有可能是你有意看漏了？那山上当真凑不出5000人？绝无可能，除非他们会撒豆成兵，否则那几个山头住不下5000人。不过什么？不过崇明山一带有个规矩，农闲的时候，斧头山寨会对外招工，附近的村民若是家里缺粮，就会上山帮着搬运修路，甚至是冲场面。每人每天不但管饱，还能拿几个铜板。拿钱管饭，招揽村民，100人抱成5000。远兄，这崇明山的土，看来是不得不去了。
哥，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这剿匪难不成是个陷阱？不是你说错了，是你说的太对了。子辰兄本已请命，过2日就要领兵出发了。如果按照公文去剿，那这5000的人头……如果山上都是附近的村民，子辰兄这一刀下去，剿的不是匪，是满山手无寸铁的百姓。可若是不杀够数，他便是欺君，是纵匪。拿百姓的命去填官家的功劳柱，这京城的官，当真比山里的狼还要狠。你听说了吗？谢世子昨天骑马把腿给摔了，真的？哥哥，外面都在传说谢世子骑马不慎摔折了腿，连床都下不来了。你平时同他关系最好，怎么也不去府上探望探望？这剿匪可是天大的功劳，多少人盯着呢。谢世子这一伤，难道就要眼睁睁把功劳拱手让人？吃你的饭！一个姑娘家，不该打听的别瞎打听。瑶儿，你如今回了家，总要学会这深宅大院的生存之道。这管家第一步就是要会看账本，否则外面那些长事的看你眼生，还不得欺负死你？听娘的。今日我带你们姐妹俩去咱自家的几个铺子转转，实地瞧瞧。夫人，不好了！王家府上的大夫人亲自登门了，说是要同您商议下个月那场百花宴的规格，人已经进前厅了。这王夫人平日里最是难缠，她若来了，怕是半日都走不了。瑶儿、舒儿，怕是娘今日陪不了你们了。舒儿，铺子里的掌柜我都打过招呼了，你常去，对账目也熟。今日多费心，好好带着妹妹认认路。母亲放心，我一定不负所托，定会好好教导妹妹。拿个鸡毛当令箭！上车吧，我的好妹妹。哟，二小姐您来了，快请上座。还不给二小姐上茶，顺便给这位姑娘搬个小凳子，让她在旁边伺候着。是掌柜的。掌柜的，把这个月的账本拿来，母亲交代了，得查仔细些。这儿还有这儿，支出不对，回去重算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办。在这儿看他演戏，不如去别处逛逛。沈瑶，听说你摔了，严重吗？无碍。果然，你是装的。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我娘让来学管账，学怎么做生意。那你怎么学到外面来了？还不快去把那本旧账翻出来！你们是怎么记账的？是。这当街挡路，去对面坐会儿，喝杯茶，我请。好。尝尝，特意为你点。微苦，不是大苦。这水里是放了黄连吗？我不喝了。再尝一口，这杯是甜的。骗子！这杯打死不骗你，当真是甜的。这人跟沈远一个德行，合着都把我当成好欺负的妹子了。咦，还真是甜的。没骗你吧？既然这甜头也给了，
现在能说说刚才在铺子门口为什么闷闷不乐？沈叔就是沈远那个前妹妹，今日我娘让她带我出来学管账。然后呢？咱们沈二小姐聪明过人，竟然学不会？不是学不会，是她根本不想教，我也压根不屑于跟她学。她教我的，怕是只有如何拿枪做事。我当多大的事儿？她不教你，我教你。你教我也是，他手下管着京城第一酒楼福春堂，论做生意，谁能比得过他？娘亲成日里忙得脚不沾地，以后少不了还要把我甩给沈叔那个假货。与其跟他受气，倒不如跟着谢子晨学。谢世子肯教，我岂有不学的道理？既然应了，那便先说好，这件事先别告诉沈远。为什么？我二哥又不是不讲理的人。我怕他知道了，又要在耳边唠叨，说我没大没小，奴役他亲妹妹。行吧，这理由勉强算过关。沈瑶，你死哪儿去了？还不快滚过来帮我捏捏肩、捶捶背！渴死我了。沈瑶，你是不是不想学了？你这副野样子，我看你以后怎么在京城立足？随你便啊，看你盘个账就累成这副鬼样子，我感觉你这管家的本事也不是太行。你这个不知好歹的村姑！沈小姐，今日招呼不周，您慢走。陈掌柜，这大半日你陪着那位祖宗演戏，辛苦了。这是老朽自家刻的小玩意儿，送给小姐压压惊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。娘，今日带妹妹去铺子里，她虽说基础差了点，但我费了好大劲，也总算教了她不少看账的窍门。生气忍得我胃都疼。老爷、夫人，谢世子府上的管事来了，说是送些东西给府里。子晨哥给我送东西了，我就知道他心里定是念着我的，快请进来。见过侯爷夫人。我家世子交代，这2罐上好的明前云雾是特意送给沈瑶小姐的，给瑶儿的。哦，下午谢世子请我喝茶，想必是我多喝了2杯，他觉得我喜欢才送来的吧。下午？你下午不是跟着舒儿在铺子里学管账吗？是啊，谢世子请我喝茶，我自然就没空跟着姐姐学管账了。舒儿，你刚才说叫了瑶儿大半日，原来瑶儿竟是在陪谢世子喝茶。舒儿，娘平日里是怎么教你的？出家门半步讲的就是个诚字。我吃好了，爹娘慢用。沈瑶，你给我站住！你说话呀！你什么时候遇到子晨哥的？他这种身份，凭什么请你喝茶？你们俩到底什么时候认识的？这女人是不是喜欢谢子晨？那可真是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因为谢子晨这个人，我也看上了。我靠，我怎么会有这种想法？村东头那头驴长得好看，路过的人都要摸2把，何况是谢子晨生得这么好看。女人嘛，人之常情。你倒是说呀！子晨哥为什么要给你送茶叶？为什么送？大概是他在茶楼瞧见我喝得挺顺口，觉得我喜欢吧。你要是也想喝，大可以自己去买。我要睡了，不送。二小姐，咱们滚！都给我滚！二小姐这火气，从吃完晌饭闹到现在了。可不是吗？刚才王嬷嬷劝了一句，差点被抓破了脸。这晚饭是一口没动，全都泼地上了。听说是为了谢世子送给那位的茶叶吃醋呢。
别说了，快走吧。没看里面灯火通明的，今晚扒着全院子的人都别想合眼了。哎呀，沈小姐当真是有天赋，这才1个月，您对这进出项的敏感度比干了3年的伙计还灵光。穷怕了的人对钱总是敏感些，知道这银子是怎么流进来的，心里才踏实。真是安静的美男子啊！小姐，谢世子走前特意给您留了这杯茶。今日这茶怎么比药还苦？昨日是甜的，今日又是大苦。谢子辰怕不是把我当成是药的兔子了？中和几种茶泡给我，看我明日还能不能好端端的站在这算账。小姐说笑了，世子爷那是关心您。若不是我肠胃好得很，早就被他的茶苦到毒过去了。姑娘，我没看错吧？你是从这里面走出来的？这身行头不错啊，看来这段日子没少赚。嘿嘿，托福托福。倒是您怎么进到这福春堂内廷去了？在这儿找了份差事，帮着看账。厉害呀，姑娘！既然你在里面管账，那能不能搞到号码牌子？我要5成。5成？小姐，你干脆去抢福春堂的库房得了。3成，不能再多了。5成。4成，我还要担着风险去卖呢。5成，而且我还有另一项更大的生意要跟你谈。等内庄买卖成了，我只要3成。成交。5成，就5成。你说的另一项生意，要是真能赚钱，我这条命卖给你都行。事情就这样说定了，我不开空口支票。前几日，我跟着我娘参加了几场大宅子里的女眷宴会，那些大姑娘小媳妇们，一个个表面端庄，私下里提的最多的就是这福春堂。哎呦，福春堂那道蜜汁火样，想得我心慌。可惜那地方太嘈杂，咱们这身份总不好去跟那些爷们儿挤。可不是，若能在家中吃上一口刚出锅的福春堂锅子，那才叫绝呢。他们喜欢吃福春堂的菜，却苦于身份不便出门，又或是抢不到号。只要咱们把东西送到他们家门口。你是说，这就是我要跟你谈的下一桩买卖。这京城里的权贵女眷，个个兜里有银子，却偏偏不能像男子那样整日抛头露面。他们想吃福春堂的火锅炒菜，想买最时兴的绸缎，却难在没个和帖的由头出门。所以沈小姐的意思是，咱们替他们去跑这趟腿？不错，我要组建一支跑腿队伍，专门负责送货上门，甚至替他们传递一些私密消息。当然，重头戏是福春堂热腾腾的饭菜，只要东西送到了府门，银子还怕赚不到吗？可行。什么生辰宴？这本该是我的生辰，他沈阳回来不过100日，就想把我的位子占全了吗？小姐，夫人请您过去吃团圆饭。不去！告诉娘我身子不舒服，让她陪着她的亲宝贝吃个够吧。侯爷，沈姑娘身子不适，就不过来用膳了。既然淑儿不舒服，那就别勉强。过几日，让人将沈叔的亲生父母叫上门来，多接济些，他们也该多熟悉熟悉了。这淑儿今日是怎么了？我还以为最近她天天带你出门学算账，你们姐妹俩亲近了许多呢。她教我，若不是拿她当挡箭牌去见谢子辰，我才懒得跟她周旋。瞧瞧，这才是真佛回味，这眉眼，这气度，跟侯爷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，哪里像外头传的那样？就是，我就说这侯府血脉哪有差的？姚二姑娘这通身的灵气，即便在那乡下待了15年，也掩不住这一身富贵命啊！好孩子，今日是你头一遭正式见客，这簪子全当李婶婶给你添的彩头，不许推辞。夫人太客气了，
瑶儿刚回来，当不起这么重的礼。什么当得起当不起？你往这儿一站，就是咱们京城贵女的尖儿。往后啊，可得多来王府走动，别让那些痞子小人瞧扁了去。沈姑娘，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沈姑娘，这个你一定要收下。再这么塞下去，我手腕都要抬不起来了。各位夫人的厚爱，瑶儿心领了。只是这一头金石压得瑶儿连路都不会走了，怕是要惊扰了诸位的清兴。哎呦，你瞧瞧，这孩子还害羞了。夫人，世子爷在那边教场派人催了好几次了，说是今日来了好些好友，都嚷着要给大小姐贺寿。世子爷说大小姐若再不过去，他那教场都要被人掀了。诸位夫人恕罪，我那哥哥性子急，怕是等不得了。瑶儿虽贪恋这儿的脂粉香，却也怕哥哥那边的拆屋子劲儿。去吧去吧，远儿那孩子打小就疼他，今日又是生辰，诸位夫人莫要见怪，不拦着不拦着。大小姐，世子爷说让您一定露个脸，大家伙都想见见咱们侯府的亲妹妹呢。谢世子，您这腿还没好利索呢。往哪儿看呢，小丫头？我16了。知道你生辰，特意避开人群来给你送礼物的。哎，回房再看。这成色，谢世子，这玉挺贵的吧？知道贵就好，还不快收起来，莫要被旁人瞧了去。这怎么送个礼物跟销账入库似的，还得躲躲藏藏。若不然你拿回去，给我换个便宜点的，起码能带出去见人。没有别的。行吧，世子爷果然也有世子的烦恼，家里没便宜货。你这腿能不能快走2步？照你这挪法，天黑都到不了校场。沈儿小姐，我先前对外称骑马摔断了腿，如今身在侯府，不得装着点儿。倒是把这茬给忘了，难为你了。子辰、瑶儿，你们可算过来了。早就听闻沈兄寻回了一位巾帼不让须眉的亲妹妹，今日一见，果然灵气。我们也占个沈兄的便宜，叫声沈妹妹，妹妹也喊几声哥哥听听。子辰哥，你最近怎么都不来看我了？也是不是舒儿身份低贱，不再是那侯府千金，便不配出现在世子面前了？你说呢？子辰哥爱说笑，想必是腿疼的紧。咱们去看他们射箭，换换心情吧。腿疼，走不动。谢世子腿疼，射不成箭，那咱们就玩大的。谢世子，既然不能站着，那马背上坐着走成吧。哥几个今儿想赛马，世子爷可得赏脸带我们一个。诸位哥哥莫要为难子辰哥了，他腿上有伤，若大家不嫌弃，舒儿愿当带子辰哥赛这一场。哟，这般心疼谢世子，看来外面传言你们青梅竹马，所言非虚啊。当我的面演这出，谢子辰，你要是真敢让他替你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再给你好脸。赛就赛吧。哥，我乏了，先回房。不过沈二小姐毕竟非我谢府之人，今日既是沈瑶姑娘的生辰宴，理应让寿星替我跑这一场，沾沾喜气。若沈瑶姑娘赢了，我输得心服口服；若输了，也算给诸位凑个趣。沈瑶，你意下如何？既然谢世子盛情相邀，待我换件便衣，这马我跑了。
子辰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别跟我装傻。我说你最近怎么老往我家跑？以前请你，你都未必肯露面。自然是因为你府上的茶好喝。拉倒吧，我府上茶好喝，你会专门让人送茶叶给沈瑶，还是那种有价无市的云雾茶？你当我们沈家的人都是瞎子？沈远，你觉得我只是送了茶叶？你什么意思？我送他的东西多了去了。谢子辰，我看你最近是迷了心窍，你最好别打那些歪主意。我爹娘找回亲闺女还没稀罕够呢，咱们沈家的规矩，哪怕是留到23，也不急着把她送进那高门大户受苦。子辰明白，好姑娘自然不争这一时半刻。我就是再傻，也知道谢子辰这话是什么意思了。可是我这种村野长大的，才学不行，人也不算顶漂亮，他那种身份到底图什么？长乐侯府是什么门第？咱们家世本就不配，况且瑶儿生性不羁惯了，最受不得束缚。我把话撩这儿，我绝不会让她嫁去你们谢家，去学那劳什子规矩受委屈。你趁早死心。元之，你知我性子，我谢子辰不是看重家世的人，谢家也从来没有那些教条规矩。你以为我想吗？我也想管住这颗心，不去想他，不去靠近他，可我管不住自己。你这鞋是不打算要了？回京这么多天，还没个姑娘样。洗洗还能穿，山里人没那么娇嘴。行了，别在这跑土了，走，娘叫咱们去后院吃饭。哥，怎么？刚才你跟谢子辰在书房说的话，我全听见了。你这丫头听墙角倒是一把好手。那你给我说实话，你对他是不是也动了那起子心思？没，我就是觉得他那个人长得确实挺好看的，让人移不开眼。我告诉你沈瑶，你别被那副皮囊骗了，这世上长得好看的男人最是不靠谱，尤其是谢子辰那种一肚子弯弯绕，你玩不过他。哥，你刚才说长得好看的男人都不靠谱，那是自然。那你这番拉踩是把自己也算进去了吗？走，吃饭去，再说下去我迟早被你气死。你们兄妹俩磨蹭什么呢？听哥的，以后你就老老实实跟在我身后，哪儿也别私自乱跑。谢子辰那个人虽说干不出什么违背圣贤书的禽兽事儿，但他那脑子转得飞快，只要是他想成的事儿，还没见失过手的。你玩不过他。哥，我觉得我有必要跟你坦白一件事。什么事？神神秘秘的。其实这阵子我一直是在跟谢子辰学算账。多久了？娘不是说一直是沈叔在教你吗？沈珠，他不背地里给我使绊子就不错了，他怎么可能真心教我？是我疏忽了，竟由着他糊弄。那你跟谢子辰学了这么久，以后还想继续学吗？想。关键是我这心里憋不住事儿，若是再跟谢子辰见面，我怕我会忍不住说出我知道你心思了，到时候两个人都尴尬，还不如让哥哥跟着。行吧，谁叫你是我亲妹子，以后再去谢子辰那儿，我陪你一起去。大小姐，清河村那边来消息了，说老夫人的病已经全好了。真的，安奶病好了？可不是嘛，小姐您还不知道吧？夫人虽然平时耳根子软，可为了老夫人，前阵子硬是背着侯爷，偷偷往乡下送去了一只宫里赏的千年人参呢。娘虽然糊涂，心到底是暖的。瑶儿，爹已经错过了你前10半年的风景，以后的每一步，爹都不想再错过了。他们的好，还真是一点一滴的把我这铁石心肠给捂热了。
沈瑶，这东西为什么会在你装男里？你说哪儿来的？谢子晨送的，怎么了？沈瑶，你这个自私的女人，你可知在京城，男子送女子玉佩是何等情分？何以结恩情，美玉坠罗缨？子琛哥竟然把这种贴身之物给了你，你抢了我的家，如今连我最后的一点念想也要抢走吗？谢子晨，何以结恩情，美玉坠罗缨？红儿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说是男子送女子玉佩，那是存了要相守一辈子的心思，结的是白头之恩。结恩情吗？等哪天见了谢子晨，让他把这诗给我写下来。小姐，算了，没得让他觉得我多稀罕他。瑶儿，今日是王家的赏梅宴，京里有头有脸的都在，你可得打起精神，别让那些碎嘴的瞧了去。舒儿妹妹，你受了这么多委屈，还能如此豁达，真是不易。姐姐本就是沈家的骨血，我能留在府中照拂，已是莫大的恩典，哪里谈得上委屈？这孩子倒是个知理感恩的，心胸如此宽广，难得。你装你的，我睡我的，本与我没关系。可谁成想这人闲得发慌，总想在我这儿挖个坑。子晨，今日这马赛你当真不下场？咱们可都是冲着你的谢家良居来的。腿疼，谢世子动不了，不是还有沈二小姐吗？沈兄说沈二小姐骑术惊人，不如替子晨赛一场。对，沈二小姐替谢世子赛3场，赢了输了，咱们都有大彩头拿。既然要彩头，那就玩个大的。金郊汤泉山庄，赢了钥匙拿走。子晨，那庄子你可是建了整整3年。第1场前5没进，第2场勉强进了前3。你那汤圆庄子不要了。我若不拿些实实在在的好处出来，这帮纨绔子弟只怕还要继续闹你。我怎么觉得谢子晨跟我的事儿不止跟沈远说，好像每一个人都知道了，偏他还信誓旦旦的模样。第3场我会赢的。快躲开！沈瑶，沈瑶，沈瑶，你依我一声，你别吓我，求你，别吓我。快，子晨，快把他给我，我来抱他。我没事，我真怕我不说这3个字，
谢子辰现在的眼神能当场在这儿杀人。我苦命的孩子，都怪娘！早知道会出这种岔子，娘说什么也不会让你去赛马。封得那么强，甚至连谢子辰那样的人都没防住，这事儿除了沈叔，怕是没别人了。瑶儿，爹爹对不住你。若非爹没照看好你，也不会让你遭此横祸。爹，您说什么呢？这马惊了关您什么事儿？等我好了，咱们再去爬山，非得登顶不可。爹，不必自责了，这马不是无缘无故惊的，是沈叔在马槽里加了发疯的草药，还剪断了暗扣。果然，当时觉得他在那儿鬼鬼祟祟，原来是存了这份心。沈叔，15年养育之恩换不着你半分善念。如今2条路你自己选，其一，滚出侯府，跟着你的亲生父母回乡下过你的苦日子；其二，依着这虚假的身份挑门姻亲嫁了，府里给你一份嫁妆。但若选了2，你出嫁之日便是与沈府恩断义绝之时，往后荣辱再与我们无关。我选嫁人。撤！听说沈二小姐首选了谢家，想去求谢世子垂怜。结果谢世子连门都没让他进，回话只4个字：绝无可能。我们将军说了，不见。后来他又找了平日里那些要好的公子哥，可人家一听他陷害您，还得罪了谢世子，个个躲他像躲瘟神，谁敢当这接盘侠？沈瑶，你满意了？我落得如此下场，全拜你所赐，都怪你抢走了原本属于我的爹娘，抢走了我哥。你当时在那马蹄下怎么不去死？你怎么没被踩死？是不是给你好脸色太多了？给你惯的。记住了，这个家本就该是有你没我，有我没你。瑶儿，沈叔已经嫁出去了，他走得匆忙，我这心里反倒落下一块石头。是娘错了，娘这辈子总想着万事圆满，这也要那也舍不得，结果懦弱徘徊了这么久，害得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夫人这些日子也没睡过安稳觉，总说当初一发现调包就该把那沈叔送走。是啊，若那时坚持送他走，沈家看在养育之恩上，自会照看他一辈子。他何至于越走越糊涂，最后闹得要杀人害命？娘这性格优柔，实在不适合管家。往后我便专心礼佛，这侯府的内宅大权便托付给你了。等将来你出嫁，你哥娶了嫂嫂，你再将这权直接交给他便是。行。听说了吗？那个乡下回来的要管家了。一个拿锄头的懂什么？估计连账本都看不明白。咱们以后该怎么玩就怎么玩，他还能把咱们发卖了不成？去传我的话，1刻钟后全府下人到前院集合。是。我是乡下来的，规矩我不懂，道理我也不明白，
我做事只有一条准则，活都是给自己干的。谁要是坏了自己的名声，不想要这张脸了，就别怪别人来打你的脸。我与我娘不同，她老人家做事要体面，哪怕你们犯了错也顾念情分。但我什么都不要，只要效果。谁以后犯到我手上，别跟我求情，直接发卖了撵出去。侯府不养吃白饭的废物。不过我这人也好伺候，做好自己的事，你就是我沈家的一份子。各司其职，我也不会将你当下人去看。是。哥，怎么样？这里的数目对不上，你们再去核对清楚。是。不光是这手段，爹觉得你最近这气质越发沉静了，坐那儿不说话的时候，像极了一个人。谁？谢世子子晨。那大概是近墨者黑吧。喏，谢子晨那家伙让送来的，说是福春堂新出了道甜点，怕坏了，急着让我带过来。他倒是有心，他自个儿怎么不来？他被他老子禁了足，最近查功课查得严，可就算这样，也变着法儿的给我找活干，每次送礼的借口都能写一本书了。妹妹说笑了，我可是听说亲哥那丫头可是天天盼着见你呢。瑶见过侯爷，见过两位夫人。哎呦，这就是瑶儿吧？长得真清秀，瞧这眼睛亮得跟星子似的。谢夫人过奖了。我们子晨呐，整日里冷着张脸，跟块木头似的。没成想沈夫人竟能教出这么灵动的姑娘。瑶儿，往后多去我们府上走动，我那里新请了江南的厨子。这谢世子黑脸话少，没成想他母亲竟是这样反差的性子，热络的让人招架不住。谢夫人的意思是看上咱们瑶儿，可谢家门第那么高，瑶儿那脾气……唉，我也正愁呢。子晨那孩子是不错，可谢家那水深不深？红儿，你家小姐长得很难看吗？小姐美得像画里的人，您怎么这么问？那爹娘怎么一脸愁容，像要把我这赔钱货砸手里似的？瑶儿，哥跟你说正经的，要是谢子晨那家伙真来提亲，你对他一定要爱答不理，懂吗？这又是为何？不能让他太容易得手，最起码得拖他个3年5载，看他是不是真的非你不可。若这点耐性都没有，他趁早滚蛋。3年5载？哥，你对你妹的定力是不是有什么误解？怎么，你等不了？我对那长得好看的人纯没什么抵抗力啊。沈夫人，隔壁绸缎庄刚到了属地的料子，晚了可就没了，快跟我去瞧瞧。瑶儿，你先在这儿挑着，娘去就回。沈远，你来的正好，把这钱付了。好。3、5年，我恐怕连3个月都撑不住。怎么，还要别的吗？我也一并帮你买了。不用，我有钱。我刚才没回头，以为是我哥进来了。你若愿意，也可以暂时把我当成你哥。把你当哥？你那眼神哪像是看妹妹的？你最近是不是在有意躲我？没啊，我躲你干什么？那为何这半月都不去福春堂对账了？掌柜的可是天天念叨。我娘把家里管账的大权交给我了，忙。有了，而且我娘最近操心我的终身大事，介绍了几个世家叔伯玩一家公子给我认识。认识他们做什么？相看啊，沈叔跟我同岁，他都已经出嫁了，我的婚事，爹娘自然也要紧锣密鼓的准备起来了。你才刚回家多久？再者，你如今年纪还小，何必急于准备这些？那怎么了？我爹说了，要在这京城里选个离家近点的夫婿，往后我出嫁了，也能经常回侯府蹭饭。那什么？我看那几位公子中，确实有2个挺不错的，长相端正，家世也跟我沈家相配。
沈瑶，你对未来夫婿就只这2个要求？总之，只要对我好就行。沈瑶，你看着我再说一遍，你要去相看谁？既然你要选个对你好的，沈瑶，我也对你好，你要不要考虑我？世子爷说笑了，我这乡下长大的野丫头，才学不行，人也不算顶漂亮。论家世，谢家自问不差，剩下的便只有这副皮囊。沈二小姐瞧着，我长得可还算好看。救命！沈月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再不来接我，就别怪你妹子地力不够，要把持不住了。谢子琛，你在干嘛？你还要不要脸？大庭广众之下，竟敢对我妹子动手动脚！抱歉了，亲哥，不要脸的是你亲妹子我啊。元之兄，我要去提亲。连理枝头，结发床前，翠微远久，苍穹皓月。今日当着你的面立誓，此生与君欢，白首不相负。